人生没有下辈子。人生只有今生，没有来世。下辈子不过是一个虚无缥缈的梦。古往今来，秦皇汉武，唐宗宋祖，谁有来生？蒙恬韩信，李白杜甫，岳飞于谦，谁有下辈子？人生很短暂，只有区区几十年。在这风霜雪雨的几十年里，要经历太多的艰难困苦，要经过太多的人间烟火悲欢离合，要承载太多的责任和重担，要承担起承前启下的衔接和繁衍，要传承黑头发黄皮肤黑眼睛的龙的传人的血脉，还要活出一个大大的人字，活出别样的精彩。生当作人杰，死亦作鬼雄，不枉此生。人生只有今世，没有来世。人生的每一分每一秒都是那么的弥足珍贵。不要以为时间还早，不要以为年纪还小，不要以为生命很长，不要以为过了今天还有明天，过了明天还有后天。每个人都不知道死亡和明天哪一个会先来。明日复明日，明日何其多，我生待明日，万事成蹉跎。我们能做的，必须要做的，就是把握今生，把握今天，并开心快乐地好好活着，甚至连生气的时间、抱怨的心态都不该有。人生只有今世，没有来世。知恩要趁早，报恩更要趁早。知遇之恩，养育之恩，教诲之恩，救命之恩，栽培之恩，这些恩情填满了我们的一生，让我们的日子变得有声有色，有滋有味，丰富多彩。树欲静而风不止，子欲养而亲不待。为人子女乃人之血脉，人之骨肉，我们整个生命乃至一切都是父母所赐，所以赡养父母，孝敬父母，感恩养育，刻不容缓。乌鸦尚且反哺，羔羊且能跪乳，知恩图报，有恩必报，方问心无愧。人生只有今世，没有来世。爱一个人，就要坚定执着，努力用心地去爱。爱他，就爱他的全部，包括他的家人、亲戚、朋友，包括他优点和缺点。不要说下辈子好好照顾，不用承诺来世慢慢陪伴，今生能给多少给多少，能陪伴多久就陪伴多久。即使给不了他全部，给不了他天长地久，也要在彼此能相互陪伴的这段光阴里，互敬互爱，互信互勉，互助互让，互谅互慰。即使不能甜蜜温暖一辈子，也要恩恩爱爱一阵子。30年、50年最好，10年8载也不嫌多，3年2载也不嫌少，10天半月不长，3朝5日不短。只要心中有爱，只要心怀彼此，即便是一个瞬间的幸福拥抱，也该胜似百年春光。人生只有今世，没有来世，不能活在童话里。我们不是神仙妖怪，
不能死而复生，我们不是九头鸟，可以九死九生，我们也不是梁山伯祝英台，不可能死后变成翩翩蝴蝶。人生只有今生，没有来世，别奢望有什么下辈子，生命只有一次，每个生命都是一个奇迹，每个生命都无比珍贵。生命是父母给的，不可以挥霍，生命是祖先的血脉，不可以作践，好好活好这辈子最重要。人生只有今生，没有来世，没有什么比活着更好，活着是最灿烂的辉煌，因为只有活着才有欢笑，才有幸福，才有灵动，才有感动和辉煌。人生没有下辈子，当不虚此生。